十字捆书节啊，跟原来的捆书节其实是同样的打法，它的差别只是你直接绕两圈啊，我们怕书会从两头滑掉啊，所以我们把它变化成为十字的变化。那我们只是交叉成为一个十字，其实跟绕两圈是一样的哦。我们必须要做出一个半耳，然后跟一个绳头，然后将其中一个，不管是半耳还是绳头啊，绕过两个绳圈啊，就是交叉的十字，也是其中的两个绳圈，然后再把绳头的中间放到半耳里面啊，束紧之后放到半耳里面，然后把这个半耳收紧啊，就 OK 了。这个结法捆书结要松开打开啊，只要把那个绳头一拉掉啊，整个就松开了啊，所以它很简单。